说错了，我说的是齐乐村。往这里面进去有一个小水库。
婆，我问你一下，打这个水不是有个地方打水在哪里？那这里那个进去，哎，有个还小店，有个小点酒，那水库那边是吗？有没有水库？没有水库，没有水那个山高头就在听了里嘎个路市，路市嘎结结了。人家里没山到青岛区里门生好。好，谢谢。小店头有个小店开进。走错了吧？路市。阿叔，麻烦问你一下，哪里有这个打水的地方不？打水就这个外面，就是那个小路上山里去啊？不是，这下面那个汽车的停靠站去，那个马路边那个公交车站，我在那个地方走下去，我那边条小路里进去。哦，哪里进去？好，谢谢。后面不会，我这不会退。好了，那是山边的位，那是山位的下来的。就是那个公交站台那边。公交站那边先进去。好，谢谢，谢谢你。公交站台。阿鹏，问一下，你这个打水往哪里打？这边去，在这里面。这个路去。好，谢谢。在哪里呀？这边吗？哦，好，谢谢。哦，这么远。这里吗？小朋友，哪里可以打水的？还在前面呀？谢谢你啊。哦，小狗。哦，终于找到了。会。
山泉水，哇，哦，哇！嘿，挺好。就。
这啥不？啊？倒回来了，走错了。这就是后期做的，你前期要盘什么东西，就是拿手机盘就是的，这都蛮简单。这后期做要这个时间的，后期拼素材加一些动作，有这个要这个时间的。叫什么村来的？大溪村，其乐山村。
全长村，这么多村。